天是我们认识三周年纪念日，我们就重新再谈一次恋爱。维罗纳是朱丽叶的故乡，罗密欧和朱丽叶本身就是一个大家熟知的爱情故事，所以也决定带她过去看看。我觉得去了朱丽叶的故居，也想以朱丽叶的身份感受恋爱的感觉，我觉得这应该特别棒。就这边吧。对，罗密欧和朱丽叶。我这墙上全是写的，看都看不出来了。这上面是怎么写到的？对啊。举高高，举不了那么高啊！你看，这都是用创可贴贴的。哦，我这儿有，你贴不贴？你有吗？对啊，怕你脚磨破吗？再有一个，再有贴。因为我一直穿高跟鞋，所以这应该可能是他这么多年来养成的一个习惯。就这样搞定，若干年后来看看还贴不贴在这儿。突然之间感觉化身为罗密欧和朱丽叶。那个应该是朱丽叶本人吧，雕像吧。哎呦，啊，不好意思摸。1 2 3，这个小庭院是一个很浪漫的地方，有很多很多各种各样的小锁，两个人就是像平时的小情侣那样很浪漫，感觉像在童话故事里面 forever。 来，走，我们去阳台看看吧。走。它家很漂亮啊。哎呀，就是这个阳台啦。哇，没有，朱丽叶，这是你的阳台。哇哦！嗨，很多人在看着我。这个阳台很棒哎。嗯，当时就是站在这里，对不对？望着楼下的 Romeo。Romeo。I forgot why they called you back. Let me stand here till I remember it. Romeo, Joe. Juliet. Romeo, Joe. Juliet. Come on. 我看到罗密欧要爬上来的，从窗台上爬上来。真的吗？好，你等一下，我来了。爬上来。等一下，我来了。下来，我接着你。好像是身临其境的感觉，回到了朱丽叶当时那个场景，挺浪漫的。就是你在自己的城市里没有办法感觉到的一些感受，挺特别的。会走路的朱丽叶来了。Hello. Hello. Hi. Are you picking up the letters? Yes. So, can we go with you to see your office or maybe help you?Okay. Really? Okay. Thank you. 听说在那里有一个特殊的机构在那里处理全世界各地寄给朱丽叶的信。刚好那一天就是志愿者要去取信的那一天，所以也决定带她过去看看。So we are arrived. This is Juliet Club. Wow. Yeah. So beautiful.You're welcome. Thank you. Wow.
嗨。We are from China, and we heard this place is very famous, yes. very special, yes, so we come to visit. Mm-hmm. This club has been going on for 25 years, and by now we receive several thousand letters every year, and we are a group of volunteers who reply to as many letters as we can. Last year we sent back 5,000 handwritten replies to all countries of the world.And you're more than welcome to join them if you want to help us. Can we? Thank you.满桌子都是情书，然后每一封信都是一个故事，我觉得是一个充满爱的地方。Oh, the one that we just picked up. Yes. We just picked up this one. Yeah. Wow. Dear Julia, I wonder how many broken, happy, or sad hearts you tend to. My letter to you is quite full. In the past year, I went through the worst heartache of my life.My love of 4.5 years, the man I was ready to marry decided he would rather be my friend than anything else. 哦，他说有一个，这是一个女生，然后说谈了四年半的恋爱，最后选择了做朋友。有时候感情很容易会受到身边其他人一些言语的困扰，或者受到一些其他的阻挠。所以这是他在感情上遇到的一些烦恼，然后写信过来，然后希望 Julia 给他解答，是有一些困惑。很多关系是这样的。这个讲的是 My boyfriend and I have been dating for 2 years、嗯、然后呢他说他们的 relationship 现在有一个转变，因为变成了 long distance relationship、啊所以的话就跟以前很不一样。然后他这里问到两个问题，就是 What is your advice for making a long distance relationship work？因为我和男朋友也一直都是谈异地恋，异地恋没有可能互相的陪伴少一点，然后会有时候会对感情失去信心。对，因为包括他，包括我读到那封信的时候，其实都挺受感染的，因为那个我们觉得是很真实的故事。那她也是一个心思很细腻的女生，突然感觉很有意思，感觉在，就是在读别人的秘密。哎呦，这真的有一点难。认真写啊。对，这个也是 from China， 你看，这就是这个是吗？对，亲爱的朱丽叶，这是一封来自大洋彼岸的信。我知道很多人给你写信，但是希望你能替我转达我的小爱意。我和我的女朋友在一起3年了，这是男生，这你写的吗？不是啊。首先上来我就是觉得“朱丽叶”这三个字写错了。没有啊。怎么会、啊？朱丽叶怎么会是这样写？就是朱丽叶三个字，一看就是让女生觉得很浪漫的。这是你写的？你看这个字，我一眼就看得出来是你写的。不是我写的，我怎么可能写？不是你写的吗？我什么时候写的？啊，原来写字很难看，男生有这么多。我过去看一下，买杯饮料。因为我听说维罗纳是朱丽叶的故乡。还是感受到了 Romeo 和朱丽叶的那份浪漫，我就写了一封信。其实我带他过去读信和回信，就是希望说能够偶然之间抽到我写的那封信。我和我的女朋友在一起有3年了，很庆幸我们之间的热情从来没有退却，它悄悄地藏在了我们生活里的点点滴滴之中。这种热情让我在我的女朋友身上不断地看到她新鲜令我心动的一面。我们真正在一起的时间不是很多，但是和她相处的每一分钟都很幸福。我们会一直在宅在家里，会一起去世界各地旅行，也会有矛盾和争吵，却因为和彼此在一起而变得更好。我们是两个不同的个体，彼此相爱。未来的日子还很长很长，
虽然结局还没有确定，但是我知道我的人生计划中还有很多项等他和我一起填满。但是这些话我都不曾和他说过，我想此刻正在看信的他一定都懂。上海新天地朗听说穿帮呀，这是你写的。还有一句，还有一句，还有一句 Love you Love you。 因为你眼前看到的每一笔每一画都是他自己亲笔写下来的，觉得这种表达感情的形式其实现在特别的难得，所以这一次在意大利这几天做了很多第一次做的事情，读下来是觉得 Oh my god， 天哪，你居然会给我写信。那我要给你回一封信吗？嗯。 Dear 小哥哥，我们的昵称三年了，我们，我觉得很难得有机会，我们这个彼此用文字的形式给对方写一封信。认识三年之后，又回到了曾经最初开始的地方，第一次跳舞，第一次写信。又在这儿发生了很多浪漫的故事，可能三年前我们并没有做很多浪漫的事，但这次我感觉是一个弥补吧。哇，我收到 Julia 的回信啦。所以 Julia 不要拖泥又带好，回信回信，我们一人写一句好了。我和你有相同的经历，但是我们为了爱情不顾一切的走到了一起。